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豪。现在呢，我要去安岳县城。明天早上呢，我要去看一下我这个喉咙，不知道怎么回事啊。然后就是上次感冒以后呢，就一直咳嗽，现在呢已经超过3个多月了，接近快4个月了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咳这么久，然后这个喉咙里面啊，就感觉好像有一个痰卡住了，但是你咳又咳不出来，反正就是有异物感，所以我明天去看一下。它就是那种就是很想咳嗽的感觉，但是我就是忍住不咳嗽，因为如果你越咳嗽的话，就感觉越咳越厉害。在去安岳的路上看到了很美的夕阳，今天早上在医院里面折腾了半天，什么双肺中下野纹理增多、增粗、模糊、分布凌乱。这个呢是今天拍的片，这是今天拍的片。然后那个医生跟我讲，他说有可能还是那个支气管炎，但是我之前在这个医院拿的药吃了一点效都没有，还是咳嗽，所以我今天呢就没有在这个医院里面拿药，因为在医院里面拿药说实话挺贵的，上次200多块钱的药吃了没有什么效，所以刚刚我拿的这个拍的片还有这个检查的结果，然后到外面的那个诊所里面去拿药，但是那个医生跟我讲，他说我这种情况的话要注意一下，就是问我有没有抽烟的习惯，我说我没有抽烟，然后问我平时喝酒吗，我说我最近这段时间都没有喝酒，他就说为了安全起见嘛，叫我再去另外一个医院检查一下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意思，搞得我有点紧张，先把这个药吃了再说吧，如果到时候再不好的话，我到时候可能去大一点的医院再做一个检查吧。所以说健康是多么的重要，也希望大家保重身体啊。如果感冒了就不要拖，不要以为一个小的感冒就不要引起重视，其实有的时候小感冒拖的也会变成很严重的事情。在此呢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。我现在呢要出发去成都，因为我这个房车呢有几个地方有一点小问题，我去处理一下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